你不是要我？你放开我！所以那天晚上不是梦，对吧？对。王八蛋！对。你不是不让我见你吗？你不是要把我舅舅关起来吗？你不是要我？你所说的一切都不是我做的，我从来不希望你和别人成亲，只是当时有些事我不能出面，现在我可以了。你还愿意相信我吗？只不过我有一个条件，就是你必须嫁给我。嫁给你？依旧做你的妾室吗？半年，再给我半年时间，我会给你一个堂堂正正的名分。你做梦！你不是爱我吗？你不是爱我吗？不是想和我一辈子吗？只要我活着一天，你就是我的人。生是我的人，死是我的鬼，你明白吗，谢小兰？我不明白，我不嫁。你少做梦！今日以宴为聘，从今日起，你就是我娘子了。这件事情没得商量，这几日在家里好好准备准备，过几天我就抬你进家门。慢慢靠近你，默默陪着你，一起看夜空繁星，月下的背影，流连忘返的柔情，如诗的细腻，绵绵的心语，物归原主，可别再弄丢了。你浅笑眉宇，装满我眼中风景。